29日，幸福人妻侯佩岑为内衣品牌代言。发布会上，她不断分享自己对美丽的看法，更表示自信才是真正的美。因为我真的觉得有些衣服确实不太适合暴露，就是明明感觉很松的，但是如果我们女生要很辛苦的把我们的胸部硬要挤出一个造型或者是效果，我觉得有的时候真的是很不舒服，而且或许看的人也会有压力，感觉不是真的很美。那我觉得当然胸部的胸型漂亮，女生自己看了心情好之外，增加自信之后，那个自信才是真正的美丽，我觉得。所以我想不用要追求很辛苦的暴乳，但是有自信，然后自己觉得自己这样子是很漂亮的，我觉得那才是真正的美。2013年两度接下内衣品牌代言，侯佩岑以自然甜美气质打败其他性感暴乳女星。或许要保持气质形象，穿着上也非常保守，仅仅小露事业线。因为我自己有研究过，我觉得我好像不是真的很适合很露的衣服，然后就是一点点露的漂亮，露的适当比较好，所以尺度上还是没有办法很大，但是我觉得就是把真正觉得好用的东西介绍给大家比较重要，这样。